哎，大家伙儿早喽！5月6号星期二，今天上班了，是不是？看这大雨，哦，而且还稍微有点凉。今天第4个训练日，但是明天要加练一天，明天是周3，是合练的日子，所以今天轻松跑吧。走，大半程，大半程。刚才回去穿了一件皮肤衣，特别冷，现在手都冻僵了。这是5月份的雨天，风特大。今天第4个训练日，按说我们应该回评论，我准备了，尽量啊，那有可能有雨滴打到镜头上和麦克风上。那咱们就开始。呵，这个我准备这个胶布都掉了，贴不上，手拿着啊，稍等。好，第一位小伙伴说，仔细观察那天我5000米的场地赛，因为我贴了一个成绩单，说有一位85岁到90岁的1500米跑了7分31秒。85岁到90岁啊，1500米7分31秒，7分31秒的1500米，那是多少？就 7.5 分钟除以3 2.5 分钟再乘以2 5分钟1公里，对吧？没算错吧？很可以。然后还有一位60到65岁的女性，5000米23分30，这也很可以，在5分以内了，对吧？然后那天碰到石文先生，我们频道有新观众，给大家介绍一下，有位小伙伴做了功课，第88回香根一传6区区间赏，2012年，那时候还是薄底儿鞋的年代，还没有碳板，59分多少？59分16秒，6区区间赏。我昨天和前天密集的穿了2天 Adidas 9，穿了30多公里，感觉是不一样。我觉得又有点像那些年穿那个阿迪达斯那个 Boost， 那时候跑马拉松的感觉。也是要怎么说呢？一开始还好，回头再跟大家详细分享。越往后越没劲儿，雨好大。现在咱们稍微提高点速度，节目会短一些。一位小伙伴说，前2天跑了阿德莱德的半马，说现在是270公里一个月，然后平时每天都是10公里的跑量，周末跑23公里，10公里的时候能跑4分27。但是呢，他那个半马跟着125的兔子，就是4分配，跑到15公里就小腿就抽筋了，没顶下来。问我是不是还是平时单次跑的少？我觉得不是了。我印象中，我的半马可以跑到1小时20多的时候，我差不多也就是10公里、13公里最多了。平时一次的训练，只不过我可能和您的区别是，我一开始会跑得稍微快一点，就我那时候训练也跑得快一点，就我可能速度能力一开始，因为我在那时候不太懂得所谓的阈值跑，其实那时候不知道什么是阈值的，那时候我就老觉得说我这次跑就稍微努点力，跑到最后特别累。现在想想可能差不多就是阈值左右吧，我可能比您能顶。因为半马其实就这么说啊，我半马从来没有经历过抽筋儿。跑得慢的时候，跑1小时50，就自己在公园跑的时候，我也觉得半马没有到我抽筋儿那个阈值。但是这可能每个人不一样。我觉得您现在的训练和跑量没有任何问题，不用再盲目的增加，先稳住。您下一步的功课是，您现在270一个月够了，别说跑半马，跑全马也够了。调整一下训练的逻辑，然后可以在每3周增加2次强度跑。这强度跑对您来说可以是间歇，也可以是阈值就可以了。我觉得在这个阶段阈值的帮助比较大，跟间歇比，因为间歇您可能也顶不上去。但是很多小伙伴会有这种感觉，就是从完全没跑过间歇到刚开始跑的时候，速度能力提升特别快，也是对的。我也有这经历，所以很多时候，
就是科学和神学，就科学和经验是并存的。归根结底还是得跑。有小伙伴问说，那个5公里的比赛是个什么类型的比赛？可以跟大家简单介绍一下。就那个组织叫日本的 Masters， 就是 Master 大师的意思，分各个县、各个市，然后有会费，你要入会，就是交了会费你才是会员，然后是会员呢，你就能报他定期举办的这种比赛。这种比赛就是规则很专业，然后但是呢都是普通大众，偶有高手，这种外国人来这儿玩报不了，你必须得是在这儿生活的人，就你至少得有一个地址。当然他也不验证身份，就是不要求身份信息，什么都不要求，就是你名字你就写铁臂阿童木都没关系。但是他要给你寄东西，所以你要有朋友在这儿呢，或者长期住酒店也 OK。这比赛就跟运动会似的，我又报了一场，6月22号在奈良那个体育场，就是奈良马拉松，最后冲刺和出发那体育场，还是5公里。大河原先生也去，大河原先生是3000米，啊不对，我说的不严谨了，还是5000米。对，我们场地赛都说米，所以最近买了双薄底鞋，在平常训练中穿插着穿，试一试，就慢慢的融入，慢慢的去了解呗，对吧？多去看看。有小伙伴也说看周六的那个半马，说越来越和本地的活动就越来越多能参加本地的活动了。对的，这些其实不是没有参加的意愿，而是很多时候不得其法。所以要特别感谢大河原先生的介绍和帮助。然后最后一系列有3位小伙伴，我想简单的通过这3位小伙伴的评论来跟大家分享我的切身想法。就是我觉得不管是观众们在评论区发评论，或者是发弹幕，还是我作为自媒体在输出内容，我们都是在说自己的经历和观点。我觉得自媒体就像那天直播我说的一样，自媒体的做的这些内容里呢，就我给自己的警示是一定不要好为人师，就是我们都是一个特别渺小的个体，不可能认识到一件事情很全面的东西。那现在我面临的几个问题是，一位小伙伴提到的，比方说日文的能力，那确实是真的没办法，这东西它是门全新的语言，不像学英文，所以现在确实有些难。不光词汇量不行，表达方式也都不会，基本不会，勉勉强强。有的时候能听懂，但是你让我说，我不会那么说，想不到。多邻国已经连升1000多天了，前2天刚刚1000天，这还在努力中呗。但是特别开心的是，认识这么多跑步的朋友，那至少好快呀，好强啊，好累呀，好冷啊，好热呀，这些都会说。为什么跟大家分享这个呢？因为有的时候我作为一个人，也不可避免的会因为一些内容风好大呀，会心里有一些涟漪。那天有位观众看我那5000米评论，好像就8、9个字，说策略错了，上来应该就跟随。但是问题是，就我明白现在视频长视频，大家可能很多人没有太大的耐心看完。但是跟不了啊！你看我上来为什么一开始的前200米都在2道？就我想让那位先生，那先生姓冈田，我想让他顶上去的，因为赛前交流过，他说他要跑16分多，但是他没顶上去呀。我参加这种比赛的唯一目的不是为了争名次，
唯一目的就是我想有这么一个机会在场地赛试试穿着钉儿鞋挑战自己的5000米，或者将来可能挑战10000米或者3000米，就是自己跟自己来竞争或者来磨练，这是我的目的。然后就是做兔子这个，就我的配速能力是不够稳，这很不够稳，不是不够稳，就我在快的时候挺稳的，慢的时候就不行。但是呢，为什么没当更快的兔子呢？是因为那个比赛其实就这系列比赛好几个地方，电川河这是一场，它大部分就是这周围的人，不会有人千里迢迢来参赛的，规模就200人左右，而且200人是包括半马和10公里的。我看了他历届的成绩，125估计真就没人跟了，所以才果断选了130。自始中只有那一位先生，那位先生叫 Yuki， 但是他没告诉我他姓什么，我跟他叫上，他说的是 Yuki， 就是他的名字。后来我看了一下，不到5公里的时候，我就问他，我说我看他挺轻松，不太累。他看我拍摄还冲镜头打招呼，对吧？他说他最好成绩是83分钟，我就踏实了，我就心说那没问题了，我快点也没事儿，我就跟他说那就随便吧，就是按你的速度来。另外那几位是半截我们超过的，他们可能一开始起快了。那几位里的2位最后是这场比赛的第2名和第3名，他们最后3公里加速了。就这是得练，而且是有经验的。我的手表设置的也是当圈时间和上圈时间的。我要是想压住那个4分15，也可以做到，就快点慢点呗。但是我觉得还是匀速更重要。就不同的情况，不同的判断。有些小伙伴的评论我看了，特别的专业。如果真的有机会，我能当，其实那天跟家属聊，我说我要真当官方的兔子。就大比赛的兔子也没事了，因为还有别的同样速度的兔子呢，我要跟着人家就行了。我觉得能力到了，想跟住还是很容易的。但是又有小伙伴说的特别对，现在像这种个人想当个比赛的兔子，就咱们国内的比赛太难了，你没点名气，没点关系，没点组织，几乎不可能，人家不会费劲找你一个个人的，因为拿捏不住你，掌控不了你，对不对？多麻烦呀！就跟志愿者似的，你说你找一学校或者找一社区，你跟负责人谈好，让负责人去管就好，也没错。你弄个人的话，不好，也不叫说不好，就是麻烦。但是我还是特别希望我们的比赛能越来越像这种社区化去做吧，就是你像志愿者如果都是，或者说有一部分是热心的居民市民，那这些人也会把这件事情传递和带动出去。虽然我接触过的像北京马拉松领东西的时候，他阿姨们，还是像无锡马拉松赛场上的年轻人们都特别好，但是我还是希望能留出一部分的余量给到普通人。我就是语言能力不行，等我把语言搞定了，我也当志愿者去。又跑到这儿了，这雨越下越大，所以最后跟大家总结的就是，就我自己首先要求我自己是努力做到，尽量不要有那种说教。我觉得每个人就是在分享自己的经历，我们总说盲人摸象当个负面的东西去说，但是其实你说我就是，比方说我就是摸了象腿那个人，我跟别人说大象是个柱子，有错吗？没有错啊，对吧？所以自媒体的价值就在于它首先是个字，我就是在分享我自己的经历，我跟大家分享我怎么训练。就像有人说你雨天跑步不对，然后我跟大家看，我现在跑步不是为了证明雨天跑步对，而是我跟大家分享的是我雨天跑步了。比赛也一样，有人说你不跑步负分割就是错，然后我跟大家分享的是我拼搏了一场比赛，我到最后是什么感觉。有人说完全不用跑30公里，
然后我跑35公里渐加速，告诉大家跑完35公里之后的心态，不管生理上有没有一次性有没有实质的用，但是心态是什么？这些有人说晨跑好，有人说夜跑好，那这些都是他的经历和他的经验。首先我不否定他，我只是告诉他这样也另外一个样子也挺好，而且我也特别希望别人能告诉我另外一个样子也挺好。这样呢，你就活得跳出你这个圈儿，否则你总在你自己的认知范围内。这就像往大了说是认知范围，往小了说就是，你看以前交通通讯不发达的时候，可能有人终其一生就活在了2座大山里，可能他认为世界的尽头是山脚下，然后最好吃的东西是家里烙的饼，对不对？那这不是他的错，但是呢，既然我们现在也知道外面的世界很大，形形色色的人，那不妨就多听一听，多看一看。我今年也会很努力，继续多邻国吧，然后争取能带大家看到更多不一样的比赛。因为这些其实就是你看这么大一个城市或者一个国家，可能在外面的人看来就会把它慢慢的不自觉的具象成一个点。以前在北京生活，我肯定是不知道这儿有这么多这种比赛的，刚到这儿以后也只知道说大阪马拉松、东京马拉松，慢慢的去了奈良，然后参加了场地赛，都参加了这种个人或者小团体办的这种马拉松，慢慢的可能还能参加其他的活动，这些都是在不断的开阔眼界中。行吧，抒发感情，正好下雨，那咱们训练后再聊。5月6号星期二清晨7点半了，马上训练结束，15公里，平均配速5分10几，心率134，就轻松跑。这雨现在小一点了，但是特别冷，手都冻僵了。刚才回去穿个皮肤衣，刚跑出去几百米，觉得特冷，风特大，回去穿了个皮肤衣，幸亏穿了，要不然估计今天这气温都顶不下来。因为它跟比赛不一样，你比赛比方个位数的天气，像那去年的大阪马拉松那种下雨有风，但是因为比赛强度大，这自己轻松跑强度低。行吧，我们都是第4天回观众的各种的讨论的话题，然后明天会加练一天，所以应该还会更新。明天是早训练，但是还不知道什么课表。现在队长先生都是每月第1次会把这1个月都发了，但是反正来回就那几种，我估计感觉快该跑6公里阈值或者是5个1公里这种了，也可能是400米那种吧。但是明天不知道身体恢复的怎么样。这几天确实一直在练，加油吧，回去吃早饭。那这么着不跟大家多说了，最后还是祝大家能努力生活，健康平安，咱们下回再见。